赛二宝在自娱自乐地玩球球，玩着玩着球掉地下了，他想自己捡起来，可是没有成功，于是他想让姐姐给他捡，但是姐姐却没有领会他的意思，没有理会他就走了。紧接着另外一个姐姐也走了，没有帮他捡球，赛二宝一脸无奈和失望，好，自己捡吧，掉了球球了，唯有听妈妈话自己去捡球了。让我呀，让我捡呀，哎呦我的天，当他求助妈妈，妈妈也不帮忙，啊、他生气了。什么都靠妈妈啊，靠你自己啊！哎呀，别生气了，你自己捡就自己捡了啊！别生气，不要怼我的枕头。哎呀，别怼我的枕头，生什么气呀、啊、你？拿着你的球球，对，拿着你的球球啊！别生气啊，别生气啊！哎，好好的啊，不生气啊，不生气啊！哎，好好的啊！哎，生气了，拿球球出气吧啊！哎，拿球球撒气啊！不要拿我的枕头撒气啊！对了，对了，好好玩啊！